我来看看我的未婚忙便宜媳妇儿。若这个世界凋谢，我会守在。你是什么人？我是你魏公门的相公呀。我相公？倘若这世间一切都在无情的崩灭，我会有手中的血为你奉献。你谁啊？陪你看日升月迁。这是哪儿啊？你是谁啊？这是清债啊。我是债主南霸天的义子，也是这儿的三当家，这是你未来的相公青龙寨。啊，我是相公。将八荒走遍，只因你独得同我，而你注定。媳妇，咱俩睡觉去，走。不是，你跟谁叫媳妇呢？这是缘。那我睡哪儿啊？我你爱睡哪儿睡。你要是不出去的话，我就死给你看。哎，别。行，我走，走行了吗？啊，要不是你父母把你生那么美，你以为我会这么喜欢你啊？不是你啊，你还夸我，那我现在该怎么办？我不行，我就去死吧，我只有死了才能了断了。不，哎，我死了吧，大家一起死，像我还省心了呢。我不死，你现在马上滚出去！你要是不出去的话。又死了，我太讨厌你了。讨厌我？讨厌我的人多了，算了，不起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喜欢你。那我就下辈子了。下辈子也不会。也说不定什么好回事呢。陪你把我的童年写成最后的邀请，陪你过了那些就这么走了，你一点都不懂知恩图报。你要真的走了，我会生气。你欠一位的俸禄，我就可以为所欲为了。哎，我可什么都没干。你要是敢干什么，我现在就死给你看。别。总有一天，我会让你真心实意的喜欢上我。我的眼并非只受伤看泪蔓延，而是你一往无前，是谁曾因我而有的笑脸。若故事重演，我想我一永世不变。这誓言已是命中最美的相见，别很甜，笑容更适合你的脸。再一遍，记起从前的一天。心间做你心头血。